争霸战，欢迎您来挑战。您接下来收看的是《大圣仙姬》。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华财经台。红盘嘛，那这行情当然你要首先一定嘛，人家一年之初嘛，在于死嘛，在于开始嘛，你要把那动作规划做出来，你才不会到2018年哈又开始嘛，很遗憾，因为去年的2017年相当很多人相当的遗憾，因为用快掉、假没掉、太没掉，也曾经赚过，但是常常就是临门一脚嘛，太惊了嘛，一直惊惊惊，然后忽然大盘一直涨到11月才回来做休息。对，现在很多人在问说，这行情到底今年是多还是空？它当然是肯定是多头啊。以大盘来讲，它为什么会是空的话，当然是一定持续再创波段的新高点。但是不一样的地方，常跟你讲，就是说它的一个主流一直在异位。那这个地方告诉你什么？里面只要你懂得重新去规划的，你有赚不完的钱。所以告诉你，2018年就买新赚。那刚好今年又是狗年，哈，狗年嘛，哦，那常常你也知道旺旺来了嘛，旺旺年，哈，所以当你要跟着哈，最喜欢旺旺的，我想我也是其中之一的人士，我们是爱狗人士嘛，家里也真的养了蛮多旺，所以你想要多旺一下，当然什么跟着我们凤凰团队站在一起哦。每口里假亏啊，一定不漏气的嘛，因为多少有多少人要旺旺来保护你，一定旺旺旺的嘛，对不对？旺啊，对不对？跟你旺几岁嘛，就有财又一直进来。这有时候你就跟着这个对的人做对的事就可以。那当然，这个行情在12月去年的行情当然是有点似乎有点瞎，因为是它涨了一整年到12月份回来做休息。但我想说，在休息的过程，你才看得出谁是真的，谁是假的。未来一个主流的方向就已经很明确的哈，这地方绝对不会是苹果概念股，它只是它顶多就是个反弹坡，它反弹越多，你要越开心，你赶快把去年没有卖光的苹果概念股要尽量卖光哦。那当然，这个地方你不可能有大力光了，你不可能有大力光哦。但是大力光坦白讲，这个14000块的大力光，我觉得可能是它今年的相对一个底部，我先把话跟你讲在一起。但是去年这档股票基本上是涨了一整年之后，不到2个月，全部怎么涨怎么跌回去。所以有时候股市说妙也妙在这个地方，如果你掌握那波大行情，这样一直持续，就是说多头行情是缓涨急跌嘛，所以走了一整年哦，全部都做多，几乎很多人都看不起它涨，就真的跌的时候。你问他手上有没有空单，一张都没有，结果不小心他从6000块跌到4000，哎，多少钱？一张200万呢，一张200万呢，等于50%的空间可以给你赚。所以今年来，这个代表什么意涵？今年有很多股票会在接连呢，会在大力光的去年都可以表现如此哈，那今年你更有大钱可以赚，只要你把动作做出来哈。那接下来讲，当然也恭喜你，你昨天或许你有看到这两档股票涨停板，位数跟橘子涨停板。那为什么恭喜你？要赶快把哈什么逢高做个，不要再去帮人家。今年的行情跟去年不一样，去年我是一路叫你加嘛，但是今年的行情真的不能加哦，不能。这种股票你好像如果大力光也可以跌回来到4000块，好，我现在接下来讲。你一定要尊重一个趋势哈，位数为什么会涨？当然它涨停板代表很多人这个地方被嘎空了嘛，空单目前来讲应该券商是没有，所以说你手上如果有空单，你稍安勿躁，除非你空在地板，那我就没办法。如果你这个地方哎刚好这个地方不小心，我认为这张股票已经是最后的苟延残喘。为什么？第一个来讲，这张股票我是你说老师一起，你没有位数。所以跟我们，我不是看衰位数，位数是一档非常棒的一个指标股之一。目前来讲，因为这张股票很多，我就觉得奇怪，很多人问我说：“老师买位数好不好？”我就昨天就有早上就有人问我说：“老师，我买50块位数好不好？”我真的挡他，我说不要啊。他说：“你看涨停板，你看你叫我不要买。”我真的就叫人家不要买位数啊。甚至老师这种股票，你如果那个赶快卖掉，甚至买，他说：“老师，我说甚至这种股票，坦白讲，它在涨什么我都搞不清楚。”就是一个表面处理金属机壳的一个，它是做塑胶机壳的哈。
它本身如果可成都没有办法再创波段的新高，凭什么位数再创波段新高？哦，因为它有特殊的研发技术，为国内少数的电镀药水的调配，这个有很重要吗？涂装调漆厂就是那个就是涂装嘛，就是它的塑料什么，它就做这个而已嘛，哈。然后当然大客户就 Google 嘛。这个地方，他那时候在缺货的时候，在十月份，我告诉你的时候，不过才一档不到30块股票，多少人觉得何老师你好可怕，这种股票亏损，你敢叫我们买？那我请问你买它有没有钱赚吗？那时候刚好也很没有，我刚好去日本一趟，我说帮大家用休息的4天哈，那是最后在出国的礼拜，我就送给大家一档凤凰夯股，你买就对了，27.3、28、29、30，像我买到的时候还。买在大29块，还回到27块，但是你现在买29块有没有？没有。那你买32块有没有？没有。那你奇怪，你买50块的人很高兴。我觉得我昨天没有错，我叫我们的一些新朋友叫他不能买，我觉得我是对得起我自己的良心。好，虽然昨天是涨停板，当然还是恭喜你手上有。为什么？这种股票坦白讲，它今年在这个地方为什么奇怪？像我买这边不敢买的原因，你知道它不是低档上来，你知道已经涨一波，你都明明知道它涨一波了。所以你不敢买，但是我看到那个时候，它就是一个非常重要、一个很夯、很夯、一个主流的机会，28到29块，告诉你选手。那天我刚这边的时候，我那时把你盖牌，告诉你赶快来买28到29，到32块，10月24号还告诉你还是全收了，加码、加码再加码。很多人说哇，说我没我看它涨好快，有赚到钱，可不可以先卖一趟？可是你卖掉真的没地方买回来。我就跟你讲说，这个地方转弱点就在这个地方，30块点，它什么时候来过？从来没来过。好，一档股票一直乖乖的涨，到一直来到。实际上我进来在这个月就告诉你，现在我从这一档股票大涨到40块以上的时候，我就不太敢。哦，我这个人胆子比较小一点，我不敢在电视上跟大家讲哦。后来他喊满了，说在42块左右，我跟你讲，这种股票真的说实在，你留点钱给别人赚。为什么我们这个会员跟着我会长长久久？因为有时候我跟你讲的是一种真心话，我怎么在台面上规划，有时候分享给大家，或许不是马上你可以看得到见真章哈。明天搞不好他继续，就像今天早上又开高，你过两天看他怎么样，他就乖乖的什么，就回到他的规律线。所以股票。基本上有个到最后的时候，它在包括在最低档的时候，都在考验什么？你的信心，跟你的耐力，跟包括你那个心里面。那么股票它卖给谁？股票在低档的时候，它要吃货的时候，你没有砍到你受不了，它买什么货？所以有时候股票是怎么看那个现形，那么无用的，你要看它一个趋势。趋势终究是什么？常跟大家讲说，曾经比喻过一件事，就是说。很多人我说老师，你家这么多只狗，为什么它跑就永远跑到你身边来？真的，我这一次带他们去新竹玩，好，人家说哦你好大胆，他们终究怎么样就回到它的规律线来，因为它只知道这条线，它怎么样跑在那大学里面跑哈，因为我们在大学一个大学里面玩，因为那个是爱狗人士，也是个佛教的一个圣地哈。结果它终究什么？他们怎么跑，好开心，他们终究怎么样回到我身边来，都不用叫。都不用这样，所以同样干嘛？这就是规律，包括人有规律，股票也有规律性。它终究回归它应该有的一个价值，好。所以当然这种股票来这边，我就跟你讲说，如果你真的很喜欢哈，到位算，你不只要卖掉，你不要怕空单，你也不要怕，你不要为了那种一天两天的大涨，股票没有大涨之前你怎么看？没有，你怎么不会让你它怎么出货？这边又就。请君入瓮，你一定要静待42到43块这个地方。实际上，我告诉你，这是停利点呐。现在说上，你要买42到43，我还会说，或许可以考虑，甚至哈，我请你哈，如果你手上有空单，考虑这个地方要不要再回补了。好，这我送给大家，新年第一天买一个小礼物。我不是叫你一定要去做空，但是你这个行情，如果你再发生一件像大力光的情况一样。11月可以从6000块左右啪跌到4000块以下，你现在眼泪都会哭，要哭死啊！真的，老天都替你流眼泪啊！不是没有钱赚，是因为动作的问题。很多投资朋友告诉我说，他很多东西不懂，什么不懂，包括手机不会用，什么什么什么问题，包括电脑不会用。实际上，真的说，现在很多东西实在在改变。好，包括这是一个数位化的一个时代，都已经在改变，都智慧城市。
常跟你讲说，我们的那个大佬张忠谋大佬，半导体的教父是比我们年纪都大，我们凭什么说我们不会呢？我们一定要会，比别人更领先、更仔细，钱才会赚得到手。那绝对不要因为什么啊，因为看他涨就去做追，那个就是什么那种就是所谓的赌博的行为，在长期在股市里面，终究你不会真正把钱真正放在口袋。好，所以这张股票我是跟那，毕竟这张股票曾经带你大赚一波的钱的时候，那时我只是说从那边跟大家，你为什么那时27块不敢买，32块不敢买，42块不敢买，这个地方为什么一个50块你现在会这么介意呢？我有的投资朋友蛮妙的，好妙在这个地方，就是说这就是我做人处事有点比较跟的别人不太一样的地方。好，不是说很多钱我一定要赚，好，包括这张股票，如果严格来讲，我们再比较一档股票，华通有没有赚钱？它现在多少钱？40块。华通这一波今年是涨到52块5毛，如果没记错的话，华通都赚钱了。它是真正苹啊，它苹果概念股被拖累，它现在都还40块。那这档股票是非屏阵营的，哦，它本身今年如果它今年的最低点的话，应该是14块左右。我请问你，这个地方54块，你再买它有没有那个价值？我请问你一下。所以，投资朋友，现在昨天行情这个圆月效应正在就启动，钱是留给懂得赚钱的人。你一定要懂得你现在的位阶在哪里。今年的行情跟去年完全不同，你一定要在今天开始，哈，这样今天已经3号了，你要领先去闻出那个什么，要把好好把这个规划先做出来。你这个股市，我常跟大家讲，金融操作的钱是赚不完的，就怕你没有耐心。实际上，多少的好的去年好的股票带你赚2倍3倍太多。我告诉你，今年有很多股票你现在看不起它，就如同那时候的位数你看不起它，它大涨给你看，我一定会给你最少，最少我现在手上就有个双子星，就准备要请你赚啊，这都是很低阶的啦。立敦我也叫你不要买，然后你不要跟我说我这个人就是不是在教你人水，位数我也是这样，不要再买了哈。这边来讲，你要的是一档真的来涨股票。如果你真的有信得过我这边双子星赚，先推2档啊，拿你手上股票来换，趁着大盘现在在涨嘛，对不对？你愿意的哈，不要看涨的时候就觉得哎呀，我好像行情怎么样？等跌的时候，你要哎呀，早知道卖掉，不可以这样。你一定要把动作做出来，动作做出来。当然，今天有人问我说：“老师，那你在讲橘子？橘子我早就送给你过了。这次演讲会说明，因为天气冷得不得了，以后也不太想办。为什么？因为人潮不多嘛，包括很多人都什么人拎鸡鸡嘛。快要行情在跌的时候，就觉得没行情。结果那天这两天哦，去现场的时候，每个人都把拿到橘子。我刚好去办演讲会的时候，都刚好橘子，刚好什么都回到刚好这个法人线。我说好，买一点。电视上也给你公布了，那是多少钱？”那只能在80块吗？我说：“周老师啊，想要他搞 K， 我不是跟你讲说，他本身是一家没赚钱的公司，但是他你要等他利多，因为天堂很多人什么很爱嘛，很爱都那个听说那个爆人数是爆冲啊，一直暴增啊。当然我是没有在玩啊，但是毕竟是年轻人的游戏，他的确是很夯的啊，他是手游嘛，在行动游戏已经代替了什么桌上型的游戏。好，所以这个东西手游的天堂 M， 当然目前的人数又再度的创新纪录，这个我想大家很多年轻人比我还清楚。那的确这个东西目前它业绩一定没有上来，但是后续它一定会有营收，一定会有它的一个利多嘛，因为这个地方已经摆明它未来成长性够嘛。但是常常这种东西游戏就如同去年应该大前年宝可梦一样，怕西洋也一波夯了多少，一个半月涨了1倍2倍。我相信这东西也是什么，目前当然是你有橘子是很高兴，因为毕竟来讲，我们那时跟你讲说啊，报地坡我是88块叫你买，还有很多人吓死，因为88块跌下来，我说补你赚，华通那时叫你卖掉52块，资源我告诉你不要买了哈，继续赚哈，好好的把握这档橘子。结果那时橘子没人敢买，但是我告诉你还是要全收94块，有没有大涨？当然大涨了。但是目前你一定问我说，老师，那橘子现在是要不要再买？当然是不要。我只告诉你，如果橘子可以这样讲，你就知道我要跟你讲什么。这是我去年
有一档宅经济概念股特别领先跟大家讲了，一号。当然二号就是什么，我最喜欢橘子在涨了。为什么？橘子多涨一点的话，哇，你们发了多有档股票，你一定人人都赚得到钱，叫宇峻。虽然它昨天没有什么量，但是因为橘子它大涨，它的本身的一个被人家评价就好上加和，真正有赚钱是宇峻呢。那为什么这样子？就叫人忍耐啊，不要放弃它、啊，一样的道理啊。那时候它在日 K D 在低档的时候，我怎么跟你讲？我一样的走势，大好机会，一样跟70.6这个走势，如果连接下来，现在当然相信我，因为涨回97.2，但它最低点在89.1，你怎么看待我何怀真的？妈的，老师，你个某准啊！你快要跌破了。我一直跟你讲，这个地方就是它的大支撑，90到93块，你通通买这边的。昨天绝对都比橘子来得好赚钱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可以让你稳稳的上车嘛。橘子不一样嘛，一下大涨，你套牢之后回过来低档说，哎，吓了半死，停损掉。是谁告诉你回撤这个地方你要做买进？那因为它的大涨。它的涨停板，你所以说有时候狼卖徐贵什么，有时候股票就是一个轮动的关系嘛。一档股票大涨，它一定隐约告诉你有些股票更有暴利可以赚，这个就是我告诉你宇峻的缘由嘛。包括现在来讲，我写这个写了很久了，117，但是这次没有来，它就是它最多来到哪里112，但是别忘了这个112这个地方曾经有来过，来到113，不小心碰到大盘不好，他回来做整理，还这么难得回到93到90块。如果不小心给我看对了这一波，好，那时我跟你讲这个是周 K D 已经在这边，如果不小心这个地方都是一个对称的一个形态，好，最简单的嘛，因为它的量缩嘛，它真的爆大量区的时候，说实在的，下跌都是量缩嘛，那代表这个地方你有没有机会好好的从宇峻讨回一个公道？不用去羡慕那个橘子嘛，橘子当然恭喜你手上有的，当然这个地方来讲，你可以逢高好慢慢的不慢慢的什么犒赏一下自己，对不对？100块的橘子我觉得也是 OK 的啦，已经有点也是有点也是可以的啦。那如果橘子再超越100块、120块这样涨上去，哦。你更加要高兴哈，不要随便去看坏橘子，因为毕竟它的天堂的确是这个地方是蛮受欢迎的。那你就要好好的什么，利用宇峻帮你好好的加倍奉还一下。我觉得它的机会就越来越大，这就是给大家的一个东西哈，也是今年完全不一样的看法。今年你电子股的，尤其是苹果概念股，你一定要轻轻的放下，一定要轻轻的放下，否则你就没有别的赚钱的机会。那当然这边我特别跟大家讲，如果你喜欢像位数一样的股票，好，像这两档股票价位都蛮便宜的，价位都蛮便宜，都如同那个位数在27、30块的位置，如同立敦也在20几块的位置，你给我一点时间，这两档股票是我本月份元月特别首度要推出的好股票，目前绝对不公开，有一天我一定也会跟大家好好的介绍这两档股票，再先等我们会员赚一波。如果你想赚钱的话，在这个地方来讲，好好的自行先跟我们做个卡位的动作，这边来讲换股才有机会，好好自行做个把握。我们休息一下，马上回来。在大海边，突然失去的丈夫让我失去了依靠。我在一次检查中发现我已患了癌症，一文钱必死英雄汉，人生极难莫过于此，有许多的极难家庭正等待救援。1919要救要救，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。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2578-3777。长春乐活素食乐节，专为素食者设计的配方，保护您的行动力。长春乐活，哇，妈咪的鞋子会呼吸呀、啊！因为 TK
空气鞋就是一双会呼吸的鞋子啊。没有鼻孔怎么呼吸？这就是它的鼻孔，专利空气力学帮补，一走一压，让鞋子透气舒适。一双会呼吸的鞋 ，DK 呼吸空气鞋。长春乐活灵活乐捷，含有四项高单位专利配方，保护您的行动力。长春乐活。DK 邀请您一同旧换新做公益，马上到全台 DK 门市，即日起旧鞋换新鞋享优惠，空气力学帮浦设计，舒适好走，一双会呼吸的鞋 ，DK 呼吸空气鞋。凡商业台财经第一台，周一至周五全球新观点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又回到我们第二单元，所以应该这样讲哈，跟大家报告，元月份你有个很好的机会，苹果概念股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反弹波，你趁这个时候把之前你所没有卖掉的股票，不要这个地方说哎呀涨了我要再来买哈，留点钱给别人赚应该是不赖，因为这次外资反而买回来了，他会要买什么最新的一个标的股，我想。这个地方来讲一定有很多哈，我说我们保留一些股票有一个新题创新的题材，新思维新题材的一个方面哈，我们会留待给大家做一个规划动作。当然你一定问我说老师你讲的是不是生技，生技我觉得也不错，但是我在上个礼拜哈还没有封，就是最后一天封关前，我就告诉你130块的权益我先卖掉，你说我真的看坏这张股票吗？也没有，但是为什么要卖掉它？因为它有钱赚啊，就这样子啊，我告诉你是多少钱，121块啊。那这个当然，这个产业面来讲，的确它比较特别一点。绿色农业的确它有相对它一个，它实际上它只是一个肥料的，做肥料，但它就是哎，人家就是生技股。毕竟什么，它的一个遍布马来西亚、包括日本哈、菲律宾来讲都有它的存在。那所以它因为它特殊，它没有人跟它一样，所以它这种公司来讲，当然我们如果你这个地方有兴趣，你尽量低接就对了哦。地接有这种股票反而会什么保你平安保你无险保你要赚点钱还不错，因为今年真的说在昨天涨停板股票相当的多，但那些涨停板股票的人我劝你今天早上都什么都开高都把它卖掉，不要再帮人家做抬轿的动作，很多股票是因为去年来不及人家跑掉，所以拉上来做拉高出货的动作，你一定要把这个放在心里啊！我相信去年行情很多人很遗憾，为什么？因为一整年最后口袋是空空的，每一档股票大涨，结果到最后哎，怎么我都报到股票？就是刚开始在涨的过程里面，大家都哎都一直卖一直卖，都换到现金，结果永远都是追高回来，最后终究又一档投到股的股票在手上，这是不对的。你现在一定要把那些股票换成一个现金，重新买一些主流。什么是主流？这就是我的一个主流哈，这主流在这个地方。那目前当然你本身一定想说了解一下，哎，这个地方到底有，因为的确你这个地方如果没有多下点功夫，你今年会比去年更难做。今年不是多跟空的问题，是你要把动作做出来。甚至我告诉你，我都不排斥。你可以大胆的做空，如果你在做多赚不到钱，你就可以大胆的做空。我是跟你讲真的，因为为什么不行呢？公司大哥在出货，你要在出货，你难道要帮他抬轿？没有这回事嘛。如果再回到一次大力光6000块，你要不要放空？你说、哦、老师我救急买了该放空，问题他曾经来过啊，那谁卖给你的？而不是那些有钱把它卖下来，包括玉金光呢，也是一样啊。他涨到多少钱？就算昨天反弹不过280哎。这一档股票再回到350，我看也难上加难了。哦，你为什么？它就算它也是苹果概念股的。好，现在接着来讲，还有一档苹果概念股，可成人家赚这么多钱，目前还在330而已。实际上，如果你严格问我可成，老师330可不买，我还不敢买嘞。我要跟你比较什么？可成到现在不过300，人家赚多少钱？它这个公司是赚钱的公司哎。那这么赚钱的公司，它也不过330，
那玉金光凭什么现在还在260块？好，这就解了。所以很多事情你不要看表面，你一定要把动作做出来。我跟你讲真的哈，那当然这波行情有很多钢铁股都很夯，包括通货膨胀所引起的被动元件，目前都是一档带一档哈。但是有些东西我还是跟你讲，留点钱给别人赚，你不要帮人家去做抬轿的动作哈。当初我教你买立敦的时候，不过是因为母以子贵，果然是第四季的大黑马股，那时还不过27到28块。超强的夯股，又是一档一橘子错过了之后，我又介绍华东错过，发现拿档档都带进带出，到现在说实在，这些股票应该还有些人都有。那你要报到何时啊？我问你，我一张都没有，橘子这次我也没有了啊，我也没有，华通我也没有，我这档股票更是没有了哈，罗森更是没有，我有了后来是剩下这档6175的立敦跟大家分享，但是毕竟分享的过程里面，我就跟你讲说，你最少如果真的喜欢买它，你最好等这个地方再考虑看看，因为毕竟这个地方来到这个地方，我觉得它蛮贵的。虽然它业绩也蛮好的，但是毕竟我常问你，这档股票年初在哪里？13.55。如果我们同理可证，每一档股票今年涨了一波，如果不小心缓涨急跌嘛，它如果不小心来跌破这个35块就好了。你觉得被动元件，包括所有的通货膨胀所引起的那个原物料的那个上涨的概念股，会怎么样？会怎么涨？怎么回去的？股市就这么回事，它就是一个题材。当一个题材的诞生，有新题材的诞生，像进来新题材的诞生就很明确，就是一个橘子概念股，哇，橘子所延伸的宅经济概念股嘛。因为目前来讲，进入你也知道，就是农历年啊，包括什么，它那个电脑展啊，这个地方来讲，那当然这边来讲有很多很多东西，就延伸到什么，你再怎么样，最少你把宇峻乖乖的留下来，我现在它不会让你什么，让你赔什么大钱的吧。赚点小钱总爱中，除非你就一直每次追高啊，叫你买低你不敢买，90块不敢买，那追得很高。那既然敢追高，你就敢低接这种股票。我认为给他一点时间，他应该慢慢在橘子的带动之下，未来会有一片相当可观的一个未来。哈，也祝大家操作顺利，年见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各位朋友，我是吴念真。过年又过要到啊，为了要让流浪的人甲孤单的老人也会当感受年节团圆的气氛，阮需要你的帮衬，或者孤苦的朋友也会当食一顿好，食一顿烧。爱心专线0285-7700，0285-7700。超越大盘，领先市场，挑战自我，掌握行情。市场的常胜军亚洲投顾拥有一流的分析师阵容，坚强的研究团队，准确的多空操作，稳健的获利绩效，提供您全方位的投资组合。亚洲投顾带您迈向不同高度，开启非凡人生。您财富的管理专家，亚洲投顾，亚洲投顾，珍惜所托，真情照顾。咨询电话02-2578-3777，02-2578-3777。川普政策瞄准基础建设，中国一带一路计划将战线拉到全球。非凡商业周刊第1073期告诉大家，全球风基建谁是受惠股，让您题材一把抓，好股轮着转。咨询专线02-2766-0800。长春乐活乐事C两项专利配方，黄金比例，轻松口含，适合全家。